喂，朱莉小姐姐，我已经到公司楼下了。啊，恩恩呐、啊，我们公司九点就断电，楼总过一会儿也出来了，你再等一下吧。嗯，好，谢谢你啊。什么情况？ 不是九点吗？不是说好的九点才停电吗？有有人吗？有没有人？这可怎么好啊！ 有人吗？完了，我可以，没事，小意思。老爸，你最勇敢。小楼总。 可以战胜他，深呼吸。小楼总，下班了，不对呀。我靠！小楼总，小楼总。

嘿,嘿，嘿，唱北斗啊！嘿，嘿，唱北，说走咱就走啊！你有我有，全都有啊！嘿，嘿，唱北斗，嘿呀！咿儿呀！嘿嘿！咿儿呀！哎，别过来啊！来，小楼总。 黑呀啊！你怕黑，<我 S 1> 还怕鬼？我我不怕，不怕。好的，哎，走了。哎，等等，怎么了？我我没害怕。你看，有的人怕鸡，有的人怕鱼。你说鱼有什么可怕的？是不是？所以你不用害怕，不用觉得不好意思。我跟你说。 我绝对不会告诉人你，你怕黑又怕鬼。可以了吗？你、嗯。说够了就辛苦你扶我起来。好好好，起起起。哟，哎呦，哎呦，啊、哎！哎、不用怕，有我在。嗯、哎呦，嗯、哎，来走吧。谢谢。打灯。够了，把灯打开。 就是您的眼睛，小心。谢谢。来。哎呀！没完了。哎哎呀呀！谢谢。没事儿，应该的。哦，罗总。嗯。 方案这么快、啊？嗯，其实这个是按照我们自己的想法改的，跟您之前给的意见不太符合，但这才是我们想做的广告。我相信这版您一定会满意的。这么自信啊？不是我自信，是我相信我的小伙伴，相信他们的判断。好、哦，我会回去好好看的。嗯，那您有任何问题随时联系我。 我就是牡丹门口的哨兵，十字路口的信号灯，医院急诊室的大夫，街头的 ATM 机，二十四小时随时为您待命。好，嗯。大河向东流啊，天上的星星参北斗啊。啊，这么快你还换了人生啊？楼总，你听我解释呀，这只是个巧合。这个我会好好看的，认真看。 罗总辛苦了。啊！为什么是好汉哥？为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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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好汉哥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先撒开，先撒开！怎么了？这是！你知道你把我害惨了！不是怎么了？ 经理电话。脾气真……喂，朱莉啊？嗯、什么？真的吗？好的，好的，啊，肯定肯定，那我明天过去跟你对啊，啊，拜拜。什么情况？小老总要跟我们签约了！哇。 斩北斗啊，嘿！嘿！斩北斗啊！水里火里走地头，路见不平一声吼啊！该出手时就出手啊！风风火火闯九州啊！收。嗯，那广告公司你定了没？陆总超市都等着铺宣传呢，你要再拖着哈，我这真没法说了。定了。 定了，嗯，宝儿，宝儿，呃，有什么问题吗？呃，我我感觉没什么问题、嗯。恩恩之前呢表现的也很好，这广告案得到了你的认可，说明他很有能力。但是呢，我就想不明白你为什么之前那么对他呀、啊？什么叫我之前那么对他？<不是 S 2> 我之前怎么对他了？你这啊，放前给我说清楚啊！ 你觉得我跟你一样公私不分？什么叫我公私不分啊？你不要污蔑我的职业精神好吗？你之前你你你这是哈？真没劲！你这样弄得我太……这两片我、哦、有什么想不开的？怎么年纪轻轻的？ 就跳到了爱情的坟墓里边。拿下去、啊。喂<哇>，喂，朱莉，通知一下人事部啊。汪总，公司不分，以下犯上，绩效扣一半。扣一半？没错。 你你扣我一半，我下个月吃啥去啊？那是你的事儿，跟我没关系。选择你们的全案是公司高层经过深思熟虑之后的结果。不过鉴于你们的业务水平忽高忽低，很不稳定，公司同时也决定，你们做的所有内容必须交给我本人亲自管。有没有问题？没问题，您能指导我们，那是我们的荣幸啊。态度还不错。 不过你也放心啊，之后的反馈意见呢，不会只是字不够大啊，感觉不对这么笼统的。哎呀，您说什么呢？改到您满意，这是我们的工作啊。嗯，为了我们及时有效的沟通啊，我在公司给你预留了一个工位，随叫随到，没问题吧？没问题，没问题。一会儿朱莉会带你过去。好。看到这个吗？你的一举一动，我都能看到。 我也劝你啊，不要总想投机取巧，踏踏实实干。没什么问题的话，走合同。罗总放心，我一定好好工作。手机铃么改了，早就改，放心。嗯，走吧。小罗总，再见。能跟您合作是我们的荣幸。 曹总，曹总，我跟你介绍一下，这位是我们广告合作商的驻场客服董董恩，董董恩，这位就是我们研发部门的总监曹雅，我见过见过。曹总，您这是长得漂亮，业务能力还好，我一定多多向您学习。叫我曹雅就行，欢迎来到牡丹。以后如果有什么问题，我们随时沟通，好吧？好啊。啊，那那我就不耽误您工作了，希望有时间可以和您一起喝咖啡。行，那你们忙。好，我们去忙了。嗯 嗯嗯啊，来来来，这个以后就是你的工位了哦。啊,啊，然后我已经跟行政部门交代过了，你的员工卡、还有饭卡、还有其他的一些办公必需品，到时候明天给你拿过来。好，啊,啊，各位同事，我来介绍一下，我们这边来了一个新的同事，他就是八二创工的董董恩，大家欢迎一下。大家好，我是董董恩，以后请多多关照。欢迎欢迎，把这个数据改一下。 你要这么墨迹的话，我就回家睡觉去。我这不是害怕曹雅他孤单吗？你，朱莉，你看看，这、那个设计是不是比上次好多了？是不是很亲切？有一种温暖陪伴的感觉。哎、要看就进去看，偷偷摸摸的干嘛？走走走。想加班了。嗯、做兄弟在心中。我上车的。我看,看这个新概念包装，妥妥的就是包装界的弄潮儿。 实现每年百分之十二的增长目标，帮助牡丹产品快速的打开市场。所以这次最喜欢的就是新鲜、清体、无厘头的这种风格，然后我们就可以快。速。 下班了，走吧，走吃东西。<好>我们撤了。好，那我晚点去找你们。拜拜，拜拜。拜拜喂，海妹，怎么了？我人生的春天到底什么时候才能来呀？好了我，你是不是想太多呀？不，丁凡已经出现了。 男性即将出轨的三大征兆：他一回家手机就静音，打电话从来不在我面前接，开销无端变大，开始注意形象了。那肯定有情况了。你说你要跟他在一起不开心，那就那跟他分手呀！天涯何处无芳草,草？况且你说你这么优秀，要脸蛋有脸蛋，要身材有身材，还怕找不着个男呢？嗯，是不是？嗯，所以说呀。 搞事业，嗯，你说的对、嗯，我也想明白了，我觉得谈恋爱吧，不如搞事业，搞事业最重要。嗯，哎，搞事业也挺难的，说起这个点，我都有点想哭了。你为什么也想哭呀？因为我碰到一个特别记仇的甲方。我说你跟曹雅，就真没有再复合的可能吗？都过去这么久。 执念还这么深，你说你跟曹雅要是没有复合的可能，你天天一起在这搞事业，形影不离的，你这什么叫形影不离啊？嗯、注意一下你的措辞。曹雅是什么性格，你又不是不知道，爱情跟事业的分得很清楚。再说了，我们当时就是在一块儿三天，还是实验性，以后不要再提了。实验性，哎哎哎，执念。那个 这不那个董董董董文，在这儿碰着打招呼。哎哎哎，那个时候我不大学刚毕业嘛，然后我就在三角实习，领导就跟我说今天要招待一个特别重要的客户，我特认真，然后就把自己给喝大吧、嗯嗯、我了，吐了他一身。哎，你说这姑娘真够奇怪的、哦、啊。 他在的这个八二创工，在咱们业内也没什么名气，他们呢也没什么大客户的服务经验，哥你早就怕死掉了，怎么这次给机会啊？